大家好，我是更基。今天我们要进行的是 AI 文字工具以及文字工具的实战。那么先看一下我们今天的文字工具，主要讲的是创建文本、编辑文本、文本拓展以及设置文本格式。看起来好像知识非常多的样子，其实呢，在我们真正实战中也就那么回事儿吧。然后紧接着呢是文字工具的实战，我这边给大家看一下文字工具的实战效果。实战效果的最终呢，我们会产生一个很像可口可乐的瓶子，然后上面会放上我们自己的文字，这个文字呢会有一种嵌套的效果。好的，那就让我们今天开始吧。首先呢，我先把这个大纲给大家截个图拖进来，这样的话方便我确保每个知识点都能讲到。其实呢，今天的这个知识并没有大家看起来的那么复杂。我们现在先解锁当前图层 ，OK。好，我们现在可以看一下我们今天的这个知识点。首先呢，先是我们的文本工具里面的创建文本工具。文本呢一般是分单行文本还有段落文本，当然这里面还有特殊的就是区域文本和路径文字。我这边呢其实文本工具这一块没有大家看的那么多知识其实这个东西在真正实战操作中还是蛮简单的。这边的话呢，我们还是按照惯例，我们建立了一个背景图层，然后把这个背景图层的小锁给锁上，这样我就不会在使用我们的选择工具选择的时候把背景给移动走。那么现在呢，先把我们之前已经做好的这个放在右侧。好，那么现在呢，我们现在看着我们的大纲来一点点的去讲。首先呢，先说我们的文本工具的位置。文本工具的位置呢，如果你是双行的话，文本工具的位置呢是在第一行的第4个；如果是单行的话呢，它的位置是在第7个。那么文字工具本身它会分这么多种文字工具。我自己的话，其实一般就是使用文字工具，然后直接在画面上点击这一下，因为通常的话，我们输入文字不会太多，因为我们一般会考虑把每个文字都进行逐个的编辑嘛，所以我们一般文字不会太多。那么 AI 的10大未解之谜的第一大就是我们轻击了这个滚滚长江东逝水，它就会自己弹出来。你看我再点一次，对，文字工具每次单击一下它都会调出来一个滚滚长江东逝水。而且很离谱的是，当我划拉一下的时候，它会给你把这个是非成败转头空，青山依旧在这整首诗给你拉出来，非常的离谱。那么这两个呢，分别就是我们的单行文字工具以及我们的段落文字工具。建立的是个段落嘛，我现在使用的这个字体呢是我们的阿丽达黑体的 Bold， 我看是吗？不是阿里巴巴惠普体的 Heavy 那么这两种字体，刚才我说的那个也是就是都是比较粗的字体。因为今天的课程展示呢，我们会完成一个易拉罐的效果，字越粗的话会让视觉上看起来越充沛，所以推荐大家下一下这两款字体。如果字体本身没有的话呢，可以关注我们的公众号 Google PS， 后台回复字体，应该会获得上千款我们这边可以推荐的并且可以商用的字体。好，那么现在就开始我们字体的课程吧。首先呢是调节出我们具体的单行文字，然后调节位置，文字缩放。其实我这边的话先讲一下这一块吧，就是按 Ctrl 加 T 的话可以调出来我们的字符窗口。如果你本身没法在这里调出来的话呢，你可以我们可以把它拖出来如果你本身不习惯直接按 Ctrl 加 T 或者没有记住的话，你可以在窗口栏中找到我们的字符窗口，它的位置呢自己划拉就能找一下字符窗口。是在这里文字里面的字符，因为我们的文字其实它包含的内容非常多，从字符、字形到段落，所以这一块的话我们今天主要和大家讲解是字符。那么我们在 Ctrl 加 T 调出来字符之后呢，我们可以调节它的很多参数，比如像这个整体的字间距、字宽，比如我把这边字宽给调得宽一点，或者说我们把这个字的我们把字高或者字大小，以及这个呢是上下的间距，包括我们字与字之间的这个间距也可以调整。那么整个调整下来的话呢，我们其实可以完成非常多复杂的效果。那么我这边先把这个归零先都复原到100%。所以字符窗口的话，其实是一个我个人在设计中很常见的，并且把它一直悬浮在这里的一个窗口。所以呢，它的快捷键为 Ctrl 加 T。这里面的话，如果想要快捷的调节字间距呢，其实按住 Alt 键，使用这个我们键盘上的左右键就可以调节间距。行距的话是按着 Alt 键滚这个点我们的上下键。好的，那么一下子讲完2个跨度比较大的知识，最后呢再来讲我们的编辑文本。其实在讲编辑文本之前，我先讲一下这个前面的特殊路径的文字吧。这一块的知识呢，大家可以回去之后自己再学一下。比如像我现在呢，在画面中划了一条路径。好，我按住 Ctrl 键点空白处，就会把这个路径给暂停住。我们选中它，给它添加一个黄色的路径描边，取消这个本身的填充色。那么这个时候呢，它就变成了一条路径线。
我们使用文字工具就可以直接在这个我们当前路径线上去输入我们的文字。 OK， 那么这个就是我们特殊的一些文字图形。文字它本身是能够沿着路径去自动排序的。那么讲完这个之后，再来讲编辑文本。编辑文本的话是按 Shift 加 T， 这个时候呢可以对某一个文字进行编辑。比如我们把这个长江的江拉得长一点不，把长江的长拉得长一点，可以，非常的有意思。好的，那么这个就是我们的编辑文本工具。编辑文本工具呢 Shift 加 T 可以对单个文字进行调整。那么文字拓展工具的话呢是 Ctrl Shift O， 其实这个我们通常用的也是蛮多的。比如像现在呢，我用选择工具呢是没法选择我们的这个文字的，因为文字它现在是一个编辑状态。我们按 Ctrl Shift O， 这时候这个文字变成了一种不可编辑状态。文字本身呢，我们在早期文字绘制工程师呢，他们其实是需要逐个文字的这个路径去一点点去绘制的。所以呢，我们这边可以呢使用我们的直接选择工具去对我们的路径进行逐个的修饰。 AI 其实在文字编辑上是非常方便的。那么像这里面我们可以调节它的，比如说这里面的圆角等等，那么其实可以玩的东西非常多，我们可以给大家简单展示一下。所以呢，大家可以通过我们按 Ctrl Shift O， 我们把文字呢变成了一个独立的文本轮廓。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通过我们的选择工具以及我们的锚点修饰的工具，可以对它进行编辑了。好的，那么这一块就基本上讲完了。然后最后的文本段落格式，这个闭头尾还有这个段落的缩进，这些其实我个人的习惯将整个文本我直接通过手动的方式去调整。我们也可以在段落中呢去完成闭头尾以及这个文字的对齐的方式，这个大家一看就明白，对吧？左对齐居中，右对齐，这个大家自己练一下。 OK， 好的，那么接下来开始今天的实战吧。首先呢，我先将所有的图层都删掉。那么背景这个图层的话，我是建立了一个矩形，给大家展示一下。然后在色板中选择了一个橙色，然后把这个颜色拖在背景的时候呢，我按 Ctrl 加2，这个时候呢就把当前图层给锁定住了。这个我们之前已经讲过了。那么我们现在呢需要和大家先复习一下上节课我们用钢笔工具已经完成的事儿，就是绘制一个图形。我现在这边绘制的是一个瓶子。我这边的话可以给大家简单展示一下描边就是我这边手动的方式把这个瓶子给描下来。因为这个瓶子本身它是一个不是那么工整的一个瓶子，我们这边呢选择画一半的瓶子，然后来让它自动的拓展。我们这边可以试一下。大家呢也可以在我们的粉丝群中获取我们今天课程的这个 AI 文件，然后自己去练习一下我们的这个瓶子的绘制。它这个应该是有一个小鼓肚，好，我们画完了。然后呢，我们将当前的这个图层呢，好，我们看到我们已经画完一半了嘛。那么 Ctrl C Ctrl V 粘贴进来，然后右键找到我们的变换，我们给它镜像一下，垂直的镜像。那么把它两个呢合在一起。这就巧妙了，中间会出了一个小的缝，那我们就强行把它们合在一起吧。我们把底下给对齐一下，应该是我们绘制的时候，其实这个正常绘制应该是拉一条参考线的。我这边呢使用 Ctrl 加 R 就把参考线给大家调出来，大家在自己练习的时候呢可以更规范一点。好，我们这两个形状已经做好了，我们这时候呢使用我们的路径查找器。找一下我们的路径查找器，在路径查找器中呢，我们使用拼合其实这两个我们先选中两个图层，将它们拼合。好的，那么现在它们就变成一个具体的瓶子了。我们现在呢选择一段文本，这边的话呢，我把这个文本呢给大家通过一个文档提前复制好了，我们 Ctrl C 把这段文本复制进来，我们使用我们的文字工具在画面中拉一个框。好的，又要见一遍是非成败转头空了。好，粘贴进来之后呢，我们把这个文字呢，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文字是在顶层的嘛，我们需要把当前这个图层放在顶层，因为我们等下使用的那个它这个工具呢，我们是在对象里面，那么等下我们是需要把这个图层放在最顶层，这样才能够去完成一层嵌套。我们按 Ctrl 键加上我们的括号，怎么没听我的？好，按右括号，这时候呢是向上移动一层，因为本身我们图层就比较简单嘛，所以向上移动一层正好就放在顶层了。那么现在我们把这两个图层同时选中，然后我们再在对象里面
找一下，这个应该是一个封套扭曲，用顶层对象建立。好的，这个时候就可以把它建立进来了。这里面呢，我们首先先要把我们双击它就可以进来，双击它就可以进来进行文字的编辑。那么我们把文字呢改成白色。改完白色之后，我们会发现这个字本身它是被压缩了嘛，就是横向压缩了。所以我这边希望呢，我们的这个水平的缩放呢能够再大一些。我们把所有的文字选中，把水平的缩放呢再大到150试一下。好，我们看一下，确实会舒服一点，但是这个本身文字里面的符号太多了，这个符号呢会让大家感觉不是那么的好看啊。我们可以把这个符号这些东西都给去掉。因为本身我们在做文字的时候，中国字最大的特点就是它是方块字，所以这种方块感呢，其实用在这种效果上会非常的好看。给大家试一下，好一点点了啊，我们可以把这个稍微拉大一点点。好，大概就是一个这样的效果。那么我们大家呢，也可以通过自己去随便绘制一些更加有趣的图形。当前这个图形呢，其实没有完全看出来这个东西的变形嘛。那么大家如果说自己绘制一些更有趣的图形，比如一只小动物啊，那么可以通过这个模式呢，去实现一层非常有趣的这种嵌套。以上就是本堂课的全部内容了。希望大家能够一键3连，并且能够完成我们今天课程作业的练习。谢谢大家。